喂，喂，你好。啊，你能开门吗？这个按了，下面开不了。哦，是这个故障。好，我马上上来。好嘞。还用我下去帮你开吗？不用，我拿门扣着呢，不用。啊，好，谢谢。开不了门，也有可能是电压问题。电压过低的话开不了。我先量一下电压，再上去试电话。如果电压量的不对劲的话，直接把电源换了去。电源换了，我就不用白跑上去了。这个是第一个端子和第二个端子是12伏和 GND 量一下，13伏，应该电压没问题。呼叫一下，随便呼叫一下隔壁，电压没有衰减，那就是他电话坏了。初步判断电话坏了，但是上去还得换电话试一下。换电话主要是给业主看一下。OK， 用我的电话接上试一下就知道了。线路坏了。不是，我换个电话试一下嘛。底下我检查底下正常着呢。如果拿我的电话也开不开，那你就这节线有问题了。要不然你拿着吧，我下去一趟。你按我就按这个。对，你接起来按这个。行。喂，你开一下门。开了，没问题。那就是你的电话有问题了，已经开了。不过还好不是线路问题，要线路问题没办法解决，埋在前。你这个按键坏了。这个就是开门按键，就在这个底下。对，他那个按了好像没反应。你这个摁底下没反应。那他那个怎么办？多少钱？换电话40，如果你要光换线路板，我看我这还有没有？换线路板是20。就换一个那个。对，光换个这个板子。你现在是板子上面这个按键换了。我给他打个电话先问一下。对，你问一下。还有一个线路板，就这。租的房子啊？对。对，那你要跟房东沟通一下。你这个开门按键就那线路板坏了。线路板坏了。对。那你就换呗，换哪个好嘛？那就是换线路板，经济实惠，20块钱就把问题解决了。那就换呗。好，行。你彻底都开不了门，就是这个按键坏了。给他拍个照片，要不要？就是换了这个，给他拍一下。等一下，我拿着，你拍一下。这个是坏的。录视频，你这视频还清晰的，视频更直观一些，应该没问题了。喂，能听见吗？开了，没问题。好嘞，我走了啊。